之一，是中国足坛最出色的后卫之一，被称为范大将军。他不仅两次当选中国足球先生，同时也是中国首个荣获亚洲足球先生荣誉的后卫。在球场上他作风顽强，技术全面，敢打敢拼命，是当时国足最值得信赖的球员之一。提起范志毅的情路颇为曲折，他一共结过三次婚。1995年底范志毅与空姐李倩结婚，1998年两人的女儿妞妞出生，但这段婚姻持续了十年。2006年范志毅与李倩协议离婚，女儿归范志毅抚养。随后范又与空姐李龙怡结婚，最后还是以分手告终。2016年6月9日，范志毅迎娶女友张梦瑾。在此之前二人已相恋五年，张梦瑾小范志毅17岁，比范志毅的女儿大一轮。2016年末，张梦瑾为范志毅再添一女。如今范志毅的大女儿悠悠已经20岁了，女大十八变，亭亭玉立，长得非常漂亮，并且与范志毅现任太太张梦瑾关系非常融洽。趁她为自己的闺蜜，近日一组悠悠近照曝光，照片中的她身材纤细，长腿强劲，